精灵王李佩西在霍比特人系列之前就曾经多次被出柜，但他本人从未承认过。近日在 W 杂志采访报道中，李佩西表示，近期他安逸地生活在自己的农场上，回归原始生活倒是对他近期准备演百老汇经典话剧《平常心》有好处。接着李佩西对记者松口承认曾和男人约会，他还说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人们要在乎这个，我只是一个负责扮演角色的演员，实话实说，我不知道该怎样回答你，我觉得你的问题有点冒犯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